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ail。澳洲现在已经到了春天，今天天气特别热，所以我换上了小背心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1个周前在 Chemist Warehouse 官网上面买的一个大礼包，它叫 Lip Timber Bag， 就是我身后的这个 Lip Timber， 它其实是一个基金会的名字，主要是关注女性的心理健康。这个礼包所有的出售所得将会捐给这个基金会，让他们来做一些公益的活动。所以我个人还是蛮支持的。然后在 Chemist Warehouse 官网上的标价是29.99刀，里边总共有21样产品，平均1样产品才只有1.4几刀。所以我很好奇，我到底能买到什么样的产品？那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开始吧。第一个产品是来自 Twinings 的一款茉莉花味的绿茶，里边有18包36克，它的外包装非常的好看，但是很神奇的是，它里面的绿茶是来自中国湖南的，它的产地却是波兰，它只有在 Woolworths 里面有卖，它的售价是6刀，我个人觉得它还是蛮值这个价值，我很期待。第二个产品是来自高洁丝 U by Cortex 一个卫生棉片，这个牌子在国内淘宝上好像也是蛮火的，它价值是2.1刀左右，因为我没有找到一模一样的产品，但是 Chemist Warehouse 里面有卖一款是30片的，是2.48刀，所以平均下来这个是26片的话就是2.1刀，反正是我会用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它也挺划算的。然后是一款 Film Fresh 的护理湿巾，这个牌子是来自英国的牌子，但是大家肯定对它非常的面熟，因为他们家的护理液非常的有名。它是价值1.99刀，是一个旅行装。接下来是这个 Healthy Care 的护唇膏，它在这个小本子上和官网上面的克重都标错了，这实际上是只有10克，但是他们都标成30克了。Healthy Care 这个牌子大家肯定也非常的熟悉，他们家的葡萄籽就是特别有名。好，让我们来试一下。它的膏体是有一点点淡紫色的，闻起来有一股小的时候吃的葡萄果汁软糖的味道，非常好闻。这个小支的外出携带也非常方便，它在官网上的价值是2.59刀，虽然说不是很贵，但是我觉得我还是会用它的。这个产品是 Banana Boat 一款芦荟喷雾，他们是4款喷雾随机发送的，然后我正巧拿到了这一款。其实这个我还蛮喜欢的，我原来以为只是一个防晒喷雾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家的防晒喷雾真的是太油了。我之前买过一个，但是到可能已经1年还是2年了，我都没有用完它，因为喷在身上使用感实在是太差了。而且我上次看到客户帖说，如果一个防晒喷雾想达到它标的防晒的效果的话，它必须要喷非常多才能达到，所以那么油的产品我已经选择放弃它了。我刚刚还按不下来，后来发现它后面做了非常贴心的设计，向左旋转的话是开，然后向右旋转的话是关，而且它还有一个声音，让你知道你已经打开它了。它的气量非常足，香味其实我不是很喜欢，还是有一点他们之前的防晒喷雾的味道。它不会特别油，而且保湿度也还可以，我个人觉得还 OK。正好夏天要来了，我应该大部分时间会拿给我男朋友用。接下来是一款干发喷雾，应该是叫 Chlorine， 我不是很确定，我没有见过这个品牌。它也是会随机发2款，一款是绿帽子，一款是白帽子，我正好拿到了白帽子这一款。它的官方标价是12.49澳币。这一款的主要成分是燕麦乳的萃取物，有柔软头发的作用。让我们来试一下。我现在喷了左半边，可以看到我的头顶已经有点发白了，然后我的手上全部都是白色的粉末。刚刚我已经把2边的头发全部都喷起来，而且去洗了个手，我感觉它吸油的作用真的是有的，因为可以看到我的刘海，它现在已经比之前我刚刚在讲的时候已经蓬松了非常多，但是它泛白的问题也还是挺明显的。我觉得我应该是会把它用完，然后再考虑看看其他的干发产品。再下一个产品是欧莱雅的一款一次性的染发喷雾，它是灰色的，
挺神奇的一个颜色，我觉得我是愿意尝试一下的。这个产品的官方价值是12.99刀，也不是非常贵，大概人民币70-80块钱的样子。然后同时在这个包裹里边还有欧莱雅的另外一款洗发产品。我原来以为只是普通的洗发，然后其实它是让这一个一次性染发剂快速掉色的。但是这个产品我应该是用不完的，除非我会回购他们家其他的颜色。然后它的价值是16.99刀，大概人民币85块钱的样子，也不算非常的贵。再下一个产品是 Nair 的一款脸部蜜蜡，主要是用于去除眉毛和发际线周边的多余的毛发，里边是长这个样子的。这个东西对我来说并没有什么用，因为我已经买了飞利浦的激光脱毛仪，那个真的是非常好用，我可能这辈子都不会再用蜜蜡来脱毛发了，因为实在是太疼了。下一个是 Sweets 的一个小黄瓜卸妆水，这个在国内还蛮有名的，很多代购都有在卖。它的价值是5.47刀，容量是300毫升，估计可以用很久，算是很平价的一款卸妆水。我也是有听过，但是来澳洲这么久我也没有用过，所以借这个机会，我觉得我也可以试一下它。接下来是妮维雅的一款止汗清爽喷雾，它是一个便携装。我只有找到它大容量的价格是250毫升，6.5刀，平均算下来的话，这一瓶价值应该是50 cents。我忘记我以前有没有用过妮维雅家的产品了，印象里好像味道应该不是特别好，让我们来试一下。我以前可能是用过他们家的滚珠还是什么，就这个味道跟以前印象里的那个味道真的非常像，你可以感觉到那种并不是很高级的香味在你身上。然后这个是 Pink Fresh 一个护垫试用装，它没有包括在这个产品的 list 上面，所以我觉得它应该是送的。接下来是 Olay 的一款面膜，它在 Chemist Warehouse 里面售价是6.39一片，它需要配合 Olay 的微磁导入仪。但是我没有那个东西，我可能会直接把它当普通面膜敷。而且很神奇的是，它这个背后是有中文的。如果单从一片面膜的价格来看的话，我觉得它的价格是有一点点偏高的。不过也有可能是因为我没有怎么接触这个品牌的东西，这个面膜也有可能做得非常好。我觉得可以等我试用了之后再看看是什么效果。然后接下来是 Dr. Lewins 的一个卸妆水，它的颜值非常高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它这个里面是有一粒一粒粉色的小颗粒。我对它非常的期待，它的官方售价是400毫升，8.4刀，所以平均下来这一个中量的价值是6毛3，也是非常非常平价的一个产品了，可以跟小黄瓜卸妆水对比一下。然后是新一次浓妆的一个非常非常大支的润唇膏，我真的没有见过润唇膏是30克的，它里面主要成分是夏威夷果油，我还蛮期待的，让我们来试一下。我试在手上感觉这一款润唇膏非常非常的滋润，我手揉2下，它里边的油脂粒就马上化开了，但是味道就比较普通一些。跟刚刚这款 Healthy Care 的润唇膏相比的话，它是有一股果汁软糖的味道，它是没有什么味道，我个人还是偏向于没有添加什么香精的。这款润唇膏的官方售价是6.49刀，折合人民币大概是40块钱左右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便宜。然后是 Green and Black 的2款巧克力，非常非常小片，我可能瞬间就吃完了。这两个味道分别是70%的可可和咸焦糖，我个人更喜欢这个，因为它里面有焦糖粒，有一点点脆脆的感觉。这个的话就会相对来说更加的苦一些。好，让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。接下来是澳洲家家户户人手必备的 Panadol， 它被称为澳洲神药。Panadol 的退烧效果真的非常好，我之前在飞机上发烧到38度，空姐给我吃了1粒，过了2个小时之后我就退烧了。然后是来自拜耳的一个女性护理液，它是9毫升的一个试用装。正装是200毫升，7.99刀。接下来是一个小片片和花青素月光宝盒，一个品牌的花青素抗老脸部精华，非常小片，我觉得可能也用不出什么效果来，但是我可能还是会试一下。然后是 Monsieur Bubble 的一款试管香，它叫 By Invitation， 这款正装的售价是100毫升50澳元，让我们来试一下。这款香水味道是有一点点甜甜的，像是奶糖和花香混合在一起，还有一点点木质调的味道，但是我个人不是很喜欢，因为我没有办法接受太甜的香水。这个我可能也是会直接闲置的，或者是给身边的朋友闻一下，看看他们有谁喜欢就送给他们。然后是 Rescue 的一个情绪舒缓软糖，它的开盖方式特别奇特，你看，但是它的味道真的是不怎么好吃。它看起来像是一个非常 Q 弹的软糖，但是它真的非常硬，就是
咬不掉，真的咬不掉。我昨天上课的时候拿它给5个同学吃，无一例外都说它非常难吃。我觉得这种情绪舒缓的产品，有可能也就是想要让大家大力去咬它，所以才做成这么坚硬的质地。它在 Chemist Warehouse 官网上的售价是12.49刀，并不是非常便宜的一款糖。最后一个产品是 Lip Timber 的一个钥匙扣，我可能也不会用它，但是我也不会丢掉它，就把它放到角落默默做纪念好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已经介绍完了 Lip Timber Bag 里面的21件产品，现在让我们总结一下这个大礼包里的产品到底是值还是不值。撇开一些我完全用不到的产品，比如说这个香水，还有这个妮维雅的喷雾，整个大礼包里面对我来说可以日常使用的产品大概价值70刀左右，其中我比较喜欢的产品大概价值30刀左右。总体来说，这个礼包对我来说还是挺划算的，因为里边包含了一些我平时看到可能想买，但是却又觉得可能不太实用，不会买的东西，这一次也是一并都可以试到。谢谢大家观看，今天的开箱分享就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对这个礼包感兴趣，目前 Chemist Warehouse 官网还有在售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订阅，接下来我会出更多的视频的，拜拜。